紫微斗数真正的用途不是用来算命，而是提醒我们的工具。我们的人体总共有72000多条气脉，气脉你可以解释为能量的通道。这么多条气脉，它们一定会错综复杂在一起，形成能量漩涡。这些能量漩涡，我们有一个代名词叫做脉轮。真正能借由后天修行而打开可以畅通的脉轮，总共有108个。108这个在宇宙是个非常重要的数字。地球的直径乘以108就等于太阳的直径。很巧的是，佛教也说人有108种烦恼。再来，紫微斗数命盘当中总共有108颗星星，每颗星星都有各自的优点与缺点。只要我们能放下这108颗星星对我们所造成的影响，就能达到像佛教所说的开悟的境界，下辈子就不会成为人类了。因为人类该修行的功课，你已全部都毕业。所以紫微斗数命盘并不单纯是算命的工具，它是人生使用说明书，提醒着我们生命当中有哪些功课必须要去修行。Podcast 或脸书粉专搜寻玩命之徒，就可以得到更多大师兄的命理小知识哦。拜。